思的，你在评论区替老铁们解释一下。2019年7月份出厂的 LX954-C， 这是一个动力换向的车，4缸国产电喷发动机，12+12档位，带着空调，动力输出540-720。这是一个大轿车，高配，强升强降2组液压输出。车子在山东临沂，关注汇凯，精彩不断。只要你需要的车型，咱基本上都有。